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早安，大家平安啊！我们要从今天12月1号开始来进入罗马书31天的共读。今天早上我们要请洪翠玲长老带领我们大家做开始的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的带领，让昨天同工退休会成功，并且收获满满的结束。经过一夜的休息，今天又是全新的一天。在去教会敬拜神之前，我们先透过圣经共读来寻求主，求你圣灵来充满，开启我们的心和耳，用心的追求神的道。我们要将一整天的时间献在神的面前，求你来引导一天的脚步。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阿们。好，谢谢。罗马书是新约圣经、旧约圣经或是整本圣经当中最重要的一卷书，相信很多人都会同意。那罗马书它所教导的因信称义以及信心的功课，以及在生活当中如何把信心活出来，成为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那罗马书也是让我们基督徒的一个立场，让我们知道基督徒应该如何站立得稳，如何应该来为主做见证。那保罗的书信，罗马书被分在是旅途书信。那按照保罗的生平，那保罗是在第二次布道旅行的时候，来写下了帖撒罗尼迦前书后书。那在第3次旅行的时候，在写下了哥林多前后书以及罗马书。那在他写罗马书之前呢，他本身按照圣经，他可能还没有去到罗马，但是他去到了以利以古，就是南斯拉夫，就是马其顿省那是非常靠近罗马意大利半岛的地方。那到了在这个第4次旅行当中，就是来到了罗马监狱写下了这个监狱书信，以弗所、哥罗西、腓利门、腓利比。那这至少证明他来到了罗马，也在4封监狱书信当中可以看到保罗在罗马能够有软禁的时候，还能够有强大的后盾那跟这个罗马书的收信人罗马教会的基督徒有相当密切的关系。那罗马教会的基督徒的组成们可以从罗马书当中看到，里面有这个已经信主的犹太人，还有就是还没有信主的已经信主的外邦人所以在罗马它展现出这个民族融合。那也是我们从但以理书看到这个尼布甲尼撒的意象当中来到了这个铜的腰，到了铁的腿。好，那这个铁的腿呢？好，那这时候的罗马是还没有分裂的，好，所以也可以说是一个罗马合一的时期那在保罗的这个殉道前呢，写下了教牧书信，就是提摩太前书、后书、提多书。那这又再次回到了罗马，所以一直看起来保罗13封书信当中呢，有7封是在罗马这个地方来写的。那罗马这个地方呢，并不是在教会，是在监狱。那前坡的监狱是在自己所租的房子，按照启示录28章所看。那第二次在监狱所写的是在罗马的地牢当中是一个甚至在提摩太后书对不起，在这个不是只有这3卷书是提摩太后书在这个罗马的地牢当中他能够来写下了最后的一卷书那在罗马书这卷书主要的主题就是因信称义。那提到的福音是神的大能显明神的义，也表明世人都在罪当中。所以有几个关键字，或是基督徒的信仰当中什么是福音，什么是神及他的大能，什么是与神的关系，为什么世人都有罪。那这罗马书给我们一个很清晰的解答，那以及讲到将来要受的审判。那没有一个人能够因行为称义，但上帝却设立他的儿子，就是耶稣基督，成为赎罪祭、挽回祭，让罪人能够成为义人。
因着基督的救赎，神就称信耶稣的人为义啊，就是恢复了跟神的关系，赐下了圣灵，使我们能够依靠圣灵。那是我们在信主之后，在世上寄居的日子，就是我们还活着的日子，能够过得胜的基督徒生活，一直到将来主耶稣再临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在基督里身体得赎，进入荣耀里。那所以今天10月1号也是今年的代降节的第一天呢。好，那我们读的不是读耶稣降生的故事，而是读耶稣要如何降临的故事。要读的是耶稣如何道成肉身，使人能够归于义，能够像但以理书最后所说的，直到永永远远。而使人归于义的人，就要如星发光啊，像天上的星一样。那在罗马书这一卷书总共有16章，那前面8章讲到了是个人得救的基要真理，人怎么样为什么需要公义，那神如何为人带来这个解决公义的问题，那人要如何按照公义来活。那后面的8章呢，讲到的是上帝的拣选跟基督徒的生活的圭臬箴言。所以前面8章讲到神使罪人在他所预备的救赎当中得到盼望，接着就主要就是借着神的儿子耶稣基督，以及耶稣基督他的一生不是在马槽，他的来到不是他的教导，而是他在十字架上最重要的关键时刻所完成的义赎罪的祭。后8章讲到是神的计划，神在公义的计划，以及人的生活公义的作为，公义的彰显。好，那必须把自己当作活祭献给神，是圣洁，是神所喜悦，而且要这样子来侍奉，是理所当然。好，是成为一个一贯化，成为一个标准化，成为一个基督徒很重要的指标。那罗马书这一卷书，刚才讲到了前8章跟后8章，那整卷罗马书都可以看到这个公义的字啊。那这公义呢，义呢不是只有这个因信称义的义不是只有像这个单纯的正义公义或是这个是一种责任，是一个作为是一个表现。其实他比较强调不是在行为，强调是在一种关系上面。那所以人需要怎么样的义对的关系，就是从正义公义神的正义公义。所以1到3章讲到人需要公义，4到5章讲到神所预备的公义，6到8章讲到人如何依靠这公义而进入征战。所以前面是罪恶救恩征战，那9到11章是讲到神的至高权威，神公义的计划。那12到16章是全人的服事，身心灵的服事，就是人公义的作为。所以前半段讲到福音的根基，后半段讲到福音的行动。那罗马书的这个各个主题呢，好，让我们看到就是与基督徒的生活是密切息息相关。而罗马书的写作地点呢，就在主后57年左右。好，那就是在保罗第3次旅行在哥林多的时候所写。他在第3次布道旅行的时候，在哥林多总共待了18个月，1年又6个月。那在这当中呢，是保罗对不起，第2次布道旅行才待1年6个月，第3次布道旅行又在哥林多又待了3个月。好，那第3次布道旅行是在以弗所待了最久是2年半的时间。好，那在这个罗马书的当中，让我们看见整个罗马书的结构呢是很完整的。所以当保罗他在哥林多第3次布道旅行，那他写的这一卷书其实花的时间不一定很长，但是他酝酿或是预备的时间一定很长。他要如何有系统的如何能够这个有层次的如何能够清楚的，而且呢不会重复的把上帝的福音救恩显明出来。那罗马书这卷书可以看见保罗他的这个写作，或是说保罗他辩论，或是保罗他对福音奥秘的理解的功力是一个相当不容易。特别像我们今天习惯一边打一边改，或是写在笔记，或是写在打在电脑上面但是
以当时呢保罗是完整的、清晰的、透彻的这样子来呈现整卷罗马书的意义。那在罗马书的分段呢，好，那我们在这个月的读经当中、共读当中，我们会按照这个架构来看，就是第一章是一个引言，那讲前半段，好，那是整个罗马书的一个序，那从1章18节到3章20节是讲到神在罪恶上的公义，3章21节到5章21节讲到神在称义上面的公义，他怎么拣选义人，或是使人成为义。6章1节到8章39节讲到神在成圣上面的公义啊，好，所以前面3到5章是因信称义，6到8章讲到是因信成圣啊。那9到11章，好，讲到神在拣选上的公义，上帝怎么样拣选的人，好，来活出神的作为，好，然后使神得荣耀，好，所以就是进入了罗马书第3个部分，因信得荣啊，因信称义，因信成圣，因信得荣。那这个因信得荣，荣耀神呢，从12章到最后15章呢，是不是只有当下，而是全世界任何的地方都要来荣耀神。那最后一段第7段就是15章的14到16章的27，是一段结语。好，那因为我们有31天可以来读罗马书，所以平均每天是读半章半章不到，所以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容易消化吸收的时刻，但也是对我们来讲是一个能够好好把罗马书仔细读再读，思想再思想，能够背诵再背诵的一个很重要的时刻。好，那今天我们要看到的是第一段引言，好，这也是第1章。好，那第1章里面分成3个部分，问安，然后再是明天的8到第18到15节，保罗跟罗马弟兄的关系，然后他宣告主题就是福音是神的大能，以及将义来显明出来。好，那今天的这7节当中，我们可以看到第一节保罗表明自己的身份，是基督的仆人，基督耶稣的仆人，蒙召为使徒。那第2节到第4节呢，他受差遣来奉派传神的福音。福音是什么呢？就是他来简介福音。那5到6节呢，是对自己使徒的职分。那这个使徒有很多的使徒耶稣有12个使徒，但是他的使徒呢，是做外邦人的使徒，在万国当中使人因信而顺服。最后呢，他祝福所有的收信人，就是在罗马地区的罗马基督徒，包括是犹太基督徒、希腊基督徒、罗马帝国内外邦的基督徒。那这是我今天要看的这7节。好，那我们接着就请翠玲长老带我们来读今天罗马书第1章1到7节。好，我是基督耶稣的仆人保罗，上帝选召我做使徒，特派我传他的福音。这福音是上帝在很久以前借着他的众先知在圣经上所应许的内容，有关他的儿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从身世来说，他是大卫的后代；从圣洁的神性说，因上帝使他从死里复活，以大能显示他是上帝的儿子。借着他，我得到特别的恩赐，为他的名做使徒，来带领各国的人信从他。这当然包括你们这些在罗马蒙上帝选召归属于耶稣基督的人。我问候所有在罗马上帝所爱、所选召做他子民的人。愿我们的父上帝和主耶稣基督赐恩典平安给你们。好，谢谢。那我们使用的是2019年的这个现代中文译本的修订版。那这个整个现代中文译本呢，就是让我们能够用通顺然后能够明白意思来做翻译的基础。所以我们对照和本的时候呢，会发现读现代中文译本容易得多，而且呢不用去停下来的次数也会比较少。那是让我们能够很容易就抓到这个圣经的意思。好，那我们有这个圣经的意思的基础，好，那我们能够再加上对每个字，或是说对重要的关键字的认识和辨认。因为翻译圣经一个
很困难的工作，就是一个字当中同时可能会有很多的意义，那这些意义要如何选择使用，以及这个意义要如何的定义，是在哪个意思，不是那个意思，有时候是只有一个，有时候是双关语，有时候是多重的意义。那这些意义当中，其实要看前后文，跟还有整卷书的中心架构，甚至还要参考是整本圣经的这个主旨，那上帝的心意，所以要多方面的来结合。那这里讲第1节呢，讲到他是谁，就是保罗在写新约书信当中，他都会按照过去的按照过去时代，人写信呢，第一个就先打开的时候先知道信是谁写来的，因为他们那时候没有信封，那么有信封，从信封上就可以知道这个收信人是谁，所以第1节的用意很像就是一个信封，谁寄来的信，那他先自我介绍，所以第1节保罗介绍自己是谁呢？他是名字保罗意思就是微小，就是旧约的这个扫罗，那蒙召做使徒，那所以他是上帝选召，所以他不是自己起来封的，他不是自己起来当的，是被拣选的。那关于保罗蒙召做使徒的过程，使徒行传总共讲到了3次，那最原版的就是在使徒行传第9章的1到22节，可以去对照保罗怎么样蒙召做使徒，他从一个迫害基督徒的一个法利赛教门的一个帮凶，那成为一个起来为耶稣基督传福音做见证，不怕死的一个使徒基督徒。那他做了使徒呢，奉差特派我传他的福音，传神的福音。那奉派的意思呢，就是特派我，所以现在做一本有把这个字翻译出来，就是它是一个分别出来，并不是每一个使徒都一定要做，或者并不是每一个当基督徒都要做，但是他却被指定要做这样子的传福音的事情。那第2节呢，看到第2节可以看到他开始直接讲到福音，那他用简短的福音来提什么是福音呢？就是神从前，我现在念是和本从前借众先知在圣经上所应许的，所以福音很重要，一定要有神的启示，那一定要有圣经的根据。如果我们在传的福音呢，不是从圣经上面所读到的，而这圣经呢，又不是从从前的众先知不是从上帝所差派的这些仆人来的呢，那这个福音都很可能变质、变调、加工、改造，可能变成异端的一个基础。那这个福音呢，是来自于神的仆人跟神的话，那所应许的，所以这应许呢，就是指的是还没有成就，但是到保罗那个年代，当代就是第1世纪所来成就，就是耶稣道成肉身，而且一成就就开始就绪，那一个步骤接步骤，从耶稣的出生，然后受洗到他的传道，到他选召门徒，直到他被钉十字架复活升天。那这一个是圣经的应许当中，3到4节继续说，论到他儿子，就是神的儿子，所以整个这个福音的主旨呢是神，不是在主要发动者是上帝，不仅是耶稣基督，而是背后的上帝，是他的儿子，是我主耶稣基督是我们的主耶稣基督。那这里现在最后一本是用我们第1人称复数的方式来翻译这个字，那和本是我主耶稣基督。那在第1段当中呢，有我们，所以2个选择呢，就看意思要怎么连接。那按照身世来说，就是从这个人的肉体肉体就是指人的本性。那现在中文译本用成身世，他是大卫的后代生，那就是大卫的后裔生的。那这个和本大卫的后裔生的，那在原文那个生并不是指出生或是生下来，而是成为的意思，他是成为大卫的后裔所以现在最后一本直接跳过那个字的解释，他是大卫的后代。从圣洁神性来说，那和本是按神圣的灵来说，
那所以不是神圣，是神他圣的灵来说呢，圣洁的神性因上帝使他从死里复活，以大能显示他是上帝的儿子好，所以2到4节呢介绍了第1节介绍保罗自己，第2节介绍福音，然后这福音开始的什么是福音？就是主耶稣基督。那他可以看到4个身份，是神的儿子，是耶稣，是我们的主，然后是大卫的后裔好，那用这样子的来从不同的面向呢，好来看到耶稣基督，就好像4福音书也是从不同的面向来认识耶稣基督。好，那等于在这里几乎定义就是福音是什么，就是耶稣基督。只是耶稣基督呢这4个字不能够感动人，但是要从耶稣基督的4个面向呢，神的儿子，好是我们的主，好是大卫的后裔，好那是这个从死里复活用大能所显明的那一位。所以不论是从2个面向，从人来看，或是从神来看，而从人来看呢，他是大卫的后裔；从神的神性来看呢，他是神的儿子；而从保罗来看呢，他就是我们的主，又叫做耶稣基督。所以这4个面向，是保罗福音很重要的关键。那第5节讲到我们从他蒙恩受了使徒的职分，为他的名在万国中使人因信而顺服好，所以这福音怎么样来冲击人，改变人？那保罗讲到他个人自己，所以第5节的翻译人和本是我们第一人称复数，但是在和本的翻译呢是第一人称单数，讲到是我，所以同样这个字那复数跟单数，那就是要看这个翻译的连贯性。好，但是不论是保罗个人，或是讲到跟保罗一样的这群使徒基督徒，好，都是借着他，好，就是借着耶稣基督，好，这耶稣基督有4个面向，而得到特别的恩赐好，那这个蒙恩，好，那这个是蒙受了恩惠或是恩赐。那这个恩赐呢，我们先不要把它当成是属灵的恩赐，哇，他得到很多次，好，是得到上帝的恩典，或是得到上帝的赏赐，好，对他来讲是一个恩惠，是一个 favor， 就是他能够做基督的使徒，好，来大使，好，这个使徒呢，好，其实也我们讲过很多次好，使徒他就是一个奉差遣的人。好，那但是他也是个代表者，差遣去代表差遣他的人，好，称为使徒，所以来带领各国的人信从他。好，所以讲得很清楚，保罗他很清楚知道，他不是要在耶路撒冷，也不是只有在他的故乡安提阿的大树，好，也不是只有在一个地方一个岛上好来，而是要带领各国的人来信从他，所以这是使徒一个很重要的责任。那也不是保罗自己发明出来的、想出来的，是神所呼召他的。好，6、7节，这当然包括各国，包括你们。好，这一些在罗马，好，2个字讲到在罗马，好，就是第7节、6、7节。那在罗马的第一个是讲到蒙上帝选召归属于耶稣基督的人。好，所以其实这群的罗马收信人们读到后面就知道，好，有希腊人，有犹太人，好，有外邦人。所谓希腊人不是在希腊出生人，希腊人呢就是指已经被讲希腊话的人，但是这时候已经进入罗马帝国，好，那进入罗马帝国的时期呢，但是他们受到希腊话的影响很深，所以呢他们可能也讲到希腊人，并不是指希腊那个国家那个地区，而是用希腊话讲希腊语言的人，那就是整个价值观文化一样的人。而第7节讲到，在罗马是指上帝所爱、所选召做上帝子民的人好，所以这个是整个福音，好，就是为什么这一群人，保罗写了这封信，那这一群人收到这一封信，好，那都是接下来这整卷罗马书，保罗所要让读的人，其实如果今天我们读的就是我们在桃园，好，写给我们在桃园蒙上帝选召归属于耶稣基督的人。对不起，我好像没有按到这里，而在桃园是上帝所爱所拣选的人好，所以刚才没有按到，好，所以2到4节好是讲到了福音是神的应许，是耶稣基督，然后接着讲到耶稣基督好是从人的身世来看，跟从圣洁的神性来说，好是大卫后代，是神的儿子，
那在5、6节讲到保罗借着他得到恩赐，借着耶稣得到恩典，能够做他的使徒，带领各国的人信从。那包括在罗马，罗马是什么地方？就是这个罗马帝国的首都，也就是全世界这个但以理那个时期的巴比伦，就是以斯帖那时候的苏珊城，就是指各个时期各个帝国当中那个最重要关键性的位置。那在希腊没有一个首都还没有来得及建立，那亚历山大就死了，那王国就分裂。但是我们刚读完但以理书也看到，这个分裂呢，就是在北朝的王和南朝的王互相在争抢，所以叙利亚和埃及这2个地方，而这上帝所选召归属他的人，跟蒙爱选召做他子民的人呢，就是罗马书收信的这一群人，也包括是我们在桃园的人。好，那所以今天这一段呢的引言，第一章的引言，这上半段讲到了保罗对自己的认识，而这个认识呢，我们可以从3个部分来看，就是我们要认识基督，才能够认识自己的身份和命定。保罗如果没有认识耶稣以前，他不知道他可以做耶稣的仆人，仆人是奴隶，他不知道他可以做耶稣的使徒，使徒是大使，又是奴隶又是大使。那这个身份呢，从卑贱或是从一个不重要到重要，他把所有的都交托在他身上，是因为认识基督。所以我们要认识耶稣，我们才能够认识自己，认识自己的身份，认识自己的命定。而这个认识基督，相信基督他是人，跟我们一样，从神性从肉体来看，就是按着这个人的角度来看，他跟我们一样是人，但是从神来看呢，我们要相信耶稣基督是神，是神的儿子，是从死人中复活，上帝用大能来显明。所以怎么样证明耶稣的神性，就是证明耶稣从死里复活。所以这也是整个福音书所要呈现的最后的最高峰，就是耶稣受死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但是死里面复活，这也是更重要的关键。如果没有复活，受死，愿意为上帝死在十字架上，或许很多人，但是死在十字架上死了又埋葬3天又能够复活出来的，那就是到目前为止就是耶稣基督神的儿子，就是他一人。所以罗马书要我们知道，相信基督是人也是神，而最后就是认识基督代表的我们有认识基督，我们才能够去认识每一个人，都是蒙爱的，都是蒙召的，都是蒙神所爱，要成为圣徒的，然后要领受神的恩惠和平安。简单说就是认识基督，让我们去相信接纳每一个人都是天父的宝贝。所以让我们能够好好的认识基督，不论过去我们所认识的基础，不论我们过去认识了多少，但是唯独圣经，唯有罗马书能够帮助我们真的把耶稣基督好好从头到尾能够彻底的认识，也能够正确明白认识，让我们能够在这当中有圣灵的帮助，让我们能够认识基督，认识自己，认识基督，认识他是人是神，认识基督也能够来认识每一个人都是天父的宝贝。好，我们今天分享到这边，我们一起来祷告。爱我们的阿爸父神，我们向你献上感谢，带领我们进入待降节期，也能够一起共读罗马书，在这卷影响了整个世界，影响了整个教会，影响了整个历史的一卷重要的书信上面，让我们能够再次找到信心的根基，信心的源头，让我们能够再次来好好认识耶稣基督，而认识自己，认识耶稣基督，明白他成为人和成为神的意义、目的和使命，也让我们认识耶稣基督，而来认识我们身边的人、教会的人我们职场上的人，我们人生当中所遇到的人都能够成为天父的宝贝也愿神你把你的话与我们赏赐于我们，使我们能够蒙召做你话语的执事，做你话语的仆人，能够也来宣扬传扬你的福音。我们这样子祷告祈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谢谢大家，大家平安。谢谢牧师，谢谢平安，谢谢牧师平安，谢谢牧师平安，平安。高山低谷陪我走，从不放弃我，真正爱我接纳我。